主角是他，我是他是男主角，我是女主角。跟大家 say hi， 被我弄坏了，男主角被我弄坏了。好，好。那你开到没电了？不是我，那根没有机壳。我本来想说，说不定我拍出来的作品，你就可以剪成一支广告了。小酌是指小小喝吗？对，小小喝。我都很多小小喝累积在同一天，这样算吧。隔天不用太早工作啊，或者是朋友在吃饭啊，或者是。回家睡前想要放松一下的话，都会小小喝一下这样。其实朋友啊，都会基本上都有哎，就是周围的朋友，就算他们不想喝，我也是可以小小喝一下。我喜欢喝就是有带一点水果味的气泡酒，因为啊这样的时候你工作啊有时候可能有点累，想要小小喝一下的时候，别人闻不出来味道。一开始对台啤的印象就是啤酒嘛，因为我个人其实也还蛮爱喝金牌的，所以就是而且就觉得台湾，我之前去内地工作，我就很喜欢跟人家说我们台湾金牌啤酒有多好喝，然后他们来其实也都还蛮爱喝啤酒，就台湾的啤酒。当然可以跟就是台啤合作非常开心哦，毕竟这样我以后就可以用原购价买很多啤酒放在家里。是喝完就很像在喝水果，可是又会有一点很放松的感觉。然后因为荔枝很香，所以其实在你打开瓶子的时候，你就可以闻得到荔枝的味道，然后会让人就觉得就是很夏天很清爽的感觉。然后白葡萄呢，就比较有一点像葡萄酒的味道，不像也不像啤酒，就是感觉喝起来是一个很高级以及很有气质的饮料。觉得做男性朋友应该就好，我觉得我周围的女性朋友应该都会被我大大打墙壁。对啊。火龙果，一定要讲一些很难的。我想喝火龙果，或者是樱桃口味，樱桃。不过我觉得荔枝我已经很非常满意。就是想要很有气质的喝啤酒，就可以喝火龙，因为它并不会让你全身散发出一种酒味，会让你散发出一种淡淡的水果香，然后又会让你很放松，然后。因为它包装很漂亮。一二三，没人跳啊！我猜，因为它头在